怎么了？烫啊！ 我们只能做朋友。我觉得不烫啊，你觉得凉是吧？我能给你换一碗啊。以前我确实是太幼稚了，我总以为喜欢就是一吻定情，所以我总是想找到亲我的那个人，我以为这样就可以顺理成章的谈恋爱。但是我今天才知道。 不是的，这是两码事。可饶，之前你跟我说你就是亲我的那个人的时候，我心里很乱，我觉得很奇怪。我似乎心里能够感觉到我喜欢的人不是你，但是我又没有理由可以拒绝你，因为如果我拒绝你，就等于打破了我之前所有的逻辑。 我没有谈过恋爱，我不知道真正的喜欢是什么，我也不知道我会喜欢什么样的人，甚至可能已经喜欢上了一个人，连我自己都没有发现。可能你是我最好最好的朋友，我为我之前的愚蠢伤害了你，向你道歉。 对不起，啊，我知道这些话我应该早一点跟你说的，但是我可能发现我比你更无法面对现在这样一刻，因为我知道我这些话一旦说出，我可能就会永远的失去你。 去一趟巴厘岛，临走前告诉你个秘密。其实那天没有人偷吻你，是你强吻了独白。你住哪儿？我送你回去。我是不是在做梦？师傅，如果我变得更优秀一点？ 你已经很优秀了，你已经很优秀了。
婷婷。陆总监呢？你不知道吗？陆总监被外派到国外分公司了，就是今天早上飞机。已经走了。桥段里面的转椅的设计有问题，男主人公的互动根本就不着理，以后这种桥段一定要亲自去体验一下。你怎么在这儿呢？这就是我喜欢的人。哎，陆总监你也在啊？啊，我来接婷婷。没事，陆总监，我知道婷婷现在哪。有些话可能现在说了没有意义，但如果不说可能就真的没有机会了。凯丽，你跟秦墨池的勾当公司都知道了，你现在被开除在一个月前正式上线了，而且不到三天就成了乙女游戏下载榜的冠军。而我呢，也升职做了组长，带领我的团队投入到《终极异吻二》的创作中。喂，陆远鱼。听见，听运营所的小伙伴和我说，终极异吻的玩家一直在持续暴涨啊，而且很多玩家都在官博下面留言说，不仅喜欢里面的甜宠桥段，更喜欢每段关卡结束后角色对于爱情观的表达。婷姐，你真太棒了。哎，大过节的你打一个电话来就为了拍我的马屁，不是吧？婷姐，你策划案写的怎么样了？你现在可是创意组组长，不能脱稿哦。我就知道你打电话肯定是这个意思，你放心吧，我已经在改了，弄好以后发到群里。好，婷姐，拜拜，节日快乐。在游戏里面，我做了一个开放式的结局。女主虽然知道了亲自己的人是谁，但没有跟任何人在一起。本来担心这个会被用户嫌弃，没想到大家都很喜欢这个结局，说这样更有遗憾美。但现实的结局里，遗憾就是遗憾。临走前告诉你个秘密，其实那天没有人偷吻你，是你抢我的独白。
我也没有想到，原来是一场乌龙。我一直在找吻我的人，但实际上是我强吻了陆白。怪不得他一直没有主动找我，在他看来，我可能是一个对他若即若离、处处留情的渣女吧。这就是我的故事了，没谈过恋爱，但是接过吻，还是两次。为了找到偷走我初吻的人，中间闯了不少的祸，给自己和别人惹了很多麻烦，连从小玩到大的男闺蜜都弄丢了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花了太多时间才意识到，我喜欢的人其实是陆白，而且陆白也一直喜欢着我。错过了，可能还是缘分没到吧。虽然很无奈，但更多的都是些美好的回忆。很幸运，我的初吻给了我自己喜欢的人。好了，不用这么难过了，我现在每天都过得很充实，这就足够了。喂，小小。婷婷，我谈恋爱了。什么？我也没想到网恋奔现居然这么快就成功了。我俩今天一起过情人节。哎，我说你是不是有点重色轻友啦？大过节的我在赶稿，你告诉我你谈恋爱了。喂，李小小，稍等。你好，婷姐，情人节快乐！你怎么来了？住住住住住住！今天可是情人节啊！你那个小女朋友呢？打住！那壶不开提呢，我都已经跟她分手了。是是是，婷姐想起来了，我可爱的小助理居然被她的女朋友嫌弃年纪大分手了，真是天道好轮回呀。给姐做饭去。遵命。做饭去喽。哎呀，别提了，巴厘岛的巴厘水太难喝，实在待不下去了。陪你回来过情人节好不好呀？有人可比你抢先一步啊！抢先一步过来当厨师的，来得早不如来得巧。小奶狗还跟我较劲啊！小奶狗多可爱啊！怎么样，婷姐，有没有兴趣收养只小奶狗？你婷姐那是乳糖不耐受。再说了，奶狗哪有舔狗香？就冲不要脸这劲儿，你就比不过我，是吧，婷婷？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们二位是专门来恶心我来了，还让不让吃饭了？咱俩是有点恶心人了，但是有一个人呢。你绝对不恶心。
怎么提前回来了？陪你过节啊。你们商量好的？我看到了你游戏里面写的隐藏结局。我愿意。此时夜空之下烟花绚烂，女主角成功向男主告白，两人心意相通，拥吻在一起。这话题，你这样沉默不语，我失去了开口的勇气。那天是何时时机，心里的话想要告诉你，因为你温柔细腻。境界真好啊，可惜我没机会了。有机会你能追上了，这么多年我都没追上呢。那这还是我成年之后第一次一个人过情人节。没事，哥陪你过。我就是喜欢看你傻傻的样子，所以快乐常常被提起，就在我的心。告诉他，游戏里的结局只是一个开始，他要为他续写接下来的故事。这话题，你这样沉默不语，我失去了开口的勇气。那天是何时时机，心里的话想要告诉你，因为你温柔细腻，泄露的
在我心里的印记，像第一时间融入你的呼吸，也只有你能够解开的谜底。我就是喜欢看你傻傻的样子，所以快乐常常被提起，就在我的心底，有风有雨，有你的每个日子里，一悄悄地变成我眼中最好的天气。那天是何时时机，心里的话想要告诉你，因为你温柔细腻，是烙在我心里的印记。